其实对这疫情大家拢会惊，所以入来市场的意向实在真正有减少。因为疫情的关系，有足侪人拢无啥敢来遮行动啦，因为拢惊受感染，所以有的是逼不得已伊的就会来买一买，就赶快回家。但是也是影响到大家都很少进来。甲在市场上是老人家甲种市场咱用这个Uber Eats其实对阮内底的通路啦外送平台，离阮的客户人员伊就知做无用。其实伊的对阮的成长是有帮助的啦。有这个Uber Eats进来帮助我们的销售。它的影响力蛮大的，现在有10几摊有参加，这2个礼拜，就受益很多，大家都很高兴。那有越来越多摊商想要参加？有，已经有好几个在那边排队，要准备要加入了。我们也看到在台南这边，在我们上线的第1周，就有超过比起其他的城市都有超过20%的订单，所以我们目前觉得台南的市场。跟台南的这个接受度、使用度都是非常乐观的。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Uber Eats 跟台南市除了虎尾寮以外，已经跟东菜市合作。那合作的这个成果是蛮不错的哈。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原因？第一个，市民的数位化的接受度高。第二个，当然为了因应防疫的需求，大家很希望说能够在一个安全的环境下能购物。怎么样做最安全？线上最安全。它安全的环境下购物以后，然后就能送到家里。因为大家平常使用外送平台已经使用得很习惯了。去年在3级警戒的时候，已经有这个台南便利送的一个成果在那边。我们并没有因为随着疫情改变，我们就放弃了，我们还是持续推动台南便利送。因此呢，民众直接使用台南便利送，然后嫁接到这个 Uber Eats 就变成很习惯、很顺、没有违和感。因此呢，我们将来会逐步推动更多的台南市场菜市场，让大家能够线上购物，那既安全又可靠，而且又能够享受最好的售后服务。希望说大家一起来参加线上逛市场的活动。你好，是顾家，欢迎收看中嘉台南电视新闻。下边有一连串的新闻报道，带大家做回来关心。为了庆祝 7-11 伫亚洲，包括台湾、菲律宾、上海等所在第1万间门市开幕，在哩好伫人西正高队的组阵正式剪彩，场面盛大热烈。各位嘉宾们，请检查。揭牌。朝向第1万间门市选定伫台南安平，其实就是食果子拜树头的心情。因为55年前第1间门市就是对台南起家。亚万门市设置于台南，秉持创办人饮水思源的初衷，从台南出发，布局亚洲，拥抱世界。不管对门市的外观，其他是内部设计，拢是以选择作为理念，加上用于太阳光电、资源回收等循环经济概念，都希望永永远远各大营团。亚万门市整体设计以钻石为发想，呈现统一企业集团，以生活品牌为核心，建构亚洲流通生活平台的璀璨成果。在内装的部分，Open 家族与时尚新星全新登场，我们也以台湾、大陆、上海、浙江、菲律宾著名的地标为设计。朝向第1万间门市的诞生，真正是美艳先轰动。其实也未开幕进前，就起坐人潮，成为打卡新的热点。开幕当天，人潮更是强滚，朝向亚动员就8位工作人员来协助。超商表示，伫门市甲指定品牌消费满711块，也有机会抽到471万的电动汽车。
我们在 7-Eleven 跟指定的通路，只要消费每满711元，就有一次的抽奖机会。我们的奖项的最大奖项呢，是全球限量1台的保时捷电动车。问题内部汇集企业相关的品牌，澳洲在4大精品巧克力以及全球精品专区等等，让消费者来到超商有全新的购物体验。带来新闻军事采访报道。夏天到啊，也是吃山野上好的季节。2022台南国际山野节举办一系列行销活动，要将台湾上出名的山野推荐给各界民众品尝。除了在各地举办特别，这次更全国首创在夜间卖起山野，地点就选择在台南夜市口角大五花当中的大东夜市来举办。市长来，不空手来的哈。这个有我们国际芒果节的50块抵用券，啊，等一下我们会发一发啊，发怎么样呢？发一发之后呢，大家在这边的摊位，好，买芒果。买这个大福哈啊，买那个东林农场的地瓜，什么都可以啊，50块抵用券，所以说让大家可以满载而归。你看这么多好的我们青农的产品或有机农产，事实上都是又健康又安全。主办单位台南市政府为吸引买气，经现场发送50块的夜市促销券，会当用来买山野，而且不只会当用来买农特产，实际上的任何单位嘛拢会当使用。台南新闻张秀伟采访报道。台南市万里休闲公园伫顶礼拜7月7正式来启用，不过园林美宴接到未少的民众反映，因为场地野营的所在伤少，囡仔佚佗时无法度味，容易来拍伤。如果很热的话，真的会烫啊。那如果那个还有那个溜滑梯的那个什么，另外一个那个滑草的那个溜滑梯那边的横杆要写一个太低了，要求小孩注意头部，就是标示一下啦。因为那个可能比较小的小朋友在使用的，但是我觉得还是要标示一下。有椅子地方没有遮阳的啦。对啊，像那个椅子没有遮阳哈，坐在那边太热了哈。杆子会撞到头，哎，会很痛。很痛哈，很痛，我都撞到了。对此，园林美宴上午也是市府干务局现场来会勘，实地测试，不但溜滑梯小滚滚，而且器材栏杆嘛伤低，容易弄到头。看到小朋友无法度做引，拢避伫个拱桥的棚空，因此要求干务局应该加强野引，而且希望增设喷水来降温。对此，干务局回应，会伫个1个月内改善。当然，公园的使用率它是不分时段的，每个时段都有它需求的人群，需求人群。像我们现在大太阳也有一些人会来，但是也让他感受到真的太热了。而且在整个设施里面，我们有看到，因为我们台湾的阳光真的是蛮吓人的哈，也是蛮吓人的，很热。那有些设施也因为它遮阴没有做得很完善，所以在白天就受到阳光照射，真是蛮热的，真的蛮热的。所以我们在议会一再的要求，你做一个公园，不管是特色也好，社区公园都必须要兼顾到遮阳哈。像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就是别的地方它有遮阳的哈。我们这个遮阳它至少会缓冲一下它的热度，这直接照射，包括这个地方也非常的漂亮。好，包括这个地方也非常的漂亮哦。这个是简单的一个设施而已，也把所有的一些一类方面设备，也当做一个充分的一个就是遮阳的一个功能啦哈。刚有讲到说要增设洗手台，还有植树的部分、遮阴的部分哈，还有增设照明的部分，我们尽快来做哈。我们在1个月以内可以来完成。然后遮阴的部分可能需要发包，所以可能后续我们尽快来处理。市府办理南区喜秋园里市地重划。开了3600万，将园里的人工湿地变更开发为园里的休闲公园，其中公园占地大约3.5公顷，投入400万打造大约200平的特色游戏场。园除了建议增设遮阴，另外嘛希望增设体健的设施加夜间的照明，方便长者带小朋友来佚佗兼运动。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落实完整的人民的媒体公权唯一的
公用频道是什么？许多人还是不刷刷。为了能让民众更加了解，台师大携手中嘉宽屏三冠王双子星共同合作推广相关课程，由专业讲师讲解媒体禁用，让民众能进一步了解公用频道。其实我们蛮高兴在台南能够举办这样子的一个媒体素养的一个讲座，然后从最根本的媒体素养的观念，包含公用频道这相关的观念，我们会跟学员能够讲解，也希望说能让他们能够更清楚这些所谓的一个媒体素养的观念。这蛮高兴可以参加这一次的活动，然后第一次了解到说，原来人民是可以用第三频道去发挥自己想要发出来的声音。那我觉得这次的活动收益还蛮多的，然后第一次可以知道说，原来第三频道不只有政府跟机关可以做使用，包含人民的声音啊，还有做一些公益的影片都可以做发挥，比如是地区性的或者是公益性的，我觉得都是不错的发挥的效益的地方。这次的课程更以世界咖啡馆的形式，让参与课程的学员来讨论。学员包含老师、学生、影像工作室、自由业者等各行各业，以公用频道的观看使用经验及民众对于公用频道的需求与期待为探讨主轴，让学员深入了解公用频道，甚至想象成自己是公用频道业者会如何经营，以及公用频道会遇到的困难。其实在这次带大家的议题讨论的时候，我觉得大家在议题的分享其实非常热络，那也更让就是大家去了解到说公用频道可以禁用的一个管道，就是大家对公用的频道的态度啊跟心得其实都是非常好的，所以我觉得在一个有这么好的一个管道的当下，就是多介绍给大家认识，而且从我们每一次的传递跟每一次的传播，他们可以再传播给更多人知道，就是关于这个公用频道的使用方法，对，可以增加这个公用频道给大家就是带来的了解。南部都叫第四台了，所以不懂得什么叫公用还是公共频道，都以为是3台。那现在当然来上课以后的好处就是让我们更知道怎么运用。像我们都60几岁还来，代表我们乡下没有年轻人要来啊，所以我们只能老人家硬的来学东西。所以要感谢这一次就是公共频道的电视台的老板，愿意帮助我们，还有师大的师生都愿意帮助我们，谢谢。电视仍然是大众广泛使用的媒介，虽然年轻人从电视获取资讯的比例不高，但公用频道依然有存在的价值性，承载着一个地方的文化传播。更希望每个公民能了解善用公用频道。记者杨顺怀台南采访报道。根据了解，台南市就是率先全国第一个用动画推动国小认证法治教育的城市。今年受疫情影响，原本进一步要邀请在地铁基路边创作体巡回校园，甲学生面对面互动宣传。不过现在只好改成影片来播送，将诚信品质、反盗反分等议题，拢用于动画故事的剧本，无形当中来教育咱后一代。童话学院的宗旨就是在培养诚实的学生，不自私，不贪心，要诚实。所以我会挑选特别珍贵稀少的宝物作为拍卖会的亮点进行拍卖。那会不会有学生经不起诱惑而窃占宝物呢？那这样子他就要被扣诚实分数500分。学习期间这少年的可塑性是最大的。那我们是希望透过这个影片的教育来让这个学童提早的接触到这些诚信的这些观念能够诚实未来才成为这个社会的主人公、社会的动员。原来我们是要采取这个现场剧团的表演这样会能够互动的方式会比较热络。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我们就采取变通的方式就改成拍影片分散到各学校，由各学校里面再安排时间让学生观赏。我想这样的效果会比原来的这个剧团的方式影响更大。
首报记者会中，除了主办单位担任市政府政风处，包括合办的大堂、中油以及法务部廉政署嘛拢出席来关心。有兴趣的家长，买当先带小朋友上政风处的 YouTube 频道来观赏，相信将留下深刻印象。今日新闻管制采访报道。根据国民健康署公布，台湾每年新增加各大癌症的病人，大约有3000至5000位的癌症病人有肢体淋巴水肿的问题，引起淋巴水肿的时间、甲癌症的严重程度以及治疗的方式有所不同。如果淋巴水肿无治疗，容易造成感染，甚至引起蜂窝性组织炎，到尾期会严重的变形，造成大象腿。因此，奇美医学中心透过微创的淋巴管静脉吻合的手术，会用重建淋巴液的回流。我们手术的话，就是想办法去找出那一些比较开始有受损的淋巴管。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再把那个受损的淋巴管去接在那个本来就要回到心脏的一些微小的静脉。那这样子的话呢，本来它不太通的淋巴管就变成可以很通了。这样子的话，就可以顺利的回收到我们的达到我们回收组织液的目的。那这个好处的话，就是它非常微创，因为其他的手术的话都算是比较大型的手术。那这个的话，基本上它都伤口的话，大概都是1到2公分哦，几乎都是用1公分的伤口就可以处理。所以病人来讲的话，其实他的负担不会太大，他的疼痛度不会太大，然后而且也比较不会有什么特别的手术后的并发症。医师表示，淋巴水肿的治疗早期用透过复健，也就是整合式的物理治疗。但如果无法度改善患者基底的肿、胀甲疼的症状，就必须要靠手术。这种微创的淋巴管静脉吻合手术，就是重建淋巴液回流的替代通路，不但工序少，而且具有多阶段性。对位肿就用来找对位的微小静脉来连接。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随着民众对精品的热潮，以奢华高贵出名的品牌进驻百货专柜，同时嘛邀请品牌好友陈浩生出席开幕活动。活动当中，伊嘛替伊的角色选择适合的香味。剧里面就是跟舒妍玲、文玲姐一起演出一个我觉得蛮禁忌的一个感情这样子。然后我记得那时候很多场戏在拍的时候，我就跟文玲姐讨论说，如果有一个香味能够代表我们两个之间的感情的话，那应该是这个。怎么那么浪漫啊？陈浩生伫接受访问的时阵嘛，就趣味的分享伊第一摆喷香水的经验。第一次用香水是，我妈妈教我的，对，她就跟我，其实我也就只是觉得我妈妈身上味道很香，然后我就问她说，妈，为什么你的沐浴乳那么香？她就说，好吧，其实我是喷这个东西，然后。等到他出门之后，我就会偷偷去他房间，把他那个东西拿出来喷在身上，这样子。对，就是喷女香这样子。为了庆祝开幕，该品牌推出私人调香迷你珍藏组，打造夏天上特殊的香味，唔通错过的时尚品味，就伫咧星光3月台南新天地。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把使用独门酱汁腌制入味的厚实猪排放入油锅中酥炸，将肉汁紧紧锁进纤维里，接着一刀切开放到碗里，肉汁就缓缓渗透到白饭中，让人忍不住食指大动。这就是在网络上被网友戏称为林雅寮最强的招牌秘制打狗猪排。这黑黝黝的深色面衣就是美味的证明。阮的打狗是咱的招牌啦，伊是用家己研发的香料甲中药。落去生的，伊较传统，但是咱用较创新的方式甲呈现。伊食起来是有中药的香，伊阁有迄种人肉过的迄种导游的迄种提壶味，拢浓缩在这一块猪排的外皮上面。如果觉得单纯只吃猪排饭不过瘾，还能点上一碗特制的咖喱，散发着刺激的香气。无论是直接淋在上头，或是用沾的，让猪排包裹在浓醇的酱料中，一瞬间就能消灭整碗白饭。
阮的咖喱口味是较小众化，同一般外口人食到的较无共。阮的香料味较重，伊食起来是较口味安尼，像外口人喺日本迄种甜咖喱较无共。所以咱的咖喱是特殊伫食，就是香料的苦，毋过伊的较浓醇小可呢。另外还有一样，只要是老客人来这里必点的小菜——牛卤花干煮。别看小小一碗，这可是老板过去在台北牛肉面店时的工作经验总结。老客户会来点的，就是来食饭拢会点的。伊是用咱的卤的迄种牛排汤去卤花干卤入味安尼。伊食起来就是有牛排芳开，佮咸正安尼，是算足下饭的一个小菜啊。老板从台北回到高雄后，希望给家乡的人一份平价又大分量的满足美食，于是才有了这间店。坚持不使用任何人工嫩筋，而是用手工抓笼的方式，呈现厚实又多汁的猪排，让人痛快大嚼，好享受。记者邱依婷、陈柏宏采访报道。从车水马龙的五福路上弯进安静的巷弄中，马上能看到这间散发着微微亮光的甜点店。桌上与冰柜中陈列着现做的甜点，其中一块块内馅饱满艺术的抹茶生乳卷是店内最热门的品项。咀嚼后，那微甜微苦在舌尖残留的淡淡尾韵，就好像人生一样。其实我开这间店主要就是希望它不是一间让人觉得负担的店吧。对，所以光在于口味上呢，都会把它定位在可能不要过甜或者是过浓郁这样子，就是吃完是让人家觉得是舒服的。那我们的抹茶其实也是这样子，就是它不会说苦到让你觉得皱眉，但是吃完就是也会觉得回甘，然后很舒服。柠檬蛋糕、可丽露、生乳卷，这些外形诱人的蛋糕是最能吸引过路人目光的商品。但老板娘却偷偷告诉我们，其实简单朴实的布丁才是她个人最喜爱，也最能代表店里风格的甜点。很多人来这边，其实他们都是看到蛋糕的时候，他们就会选蛋糕，或者是看到桌上的柠檬蛋糕的时候，他们就会选柠檬蛋糕。但是布丁它看起来虽然很平凡，但是其实它吃完就是不知道会给你一种幸福的感觉吧。对，然后它虽然是很简单的东西，但是它却是一个我认为就是在我的店里会让人家记得的东西。对，隐藏在市场小巷里的甜点店，是老板娘离开忙碌的广告业后，抱着想好好休息的心态所打造的空间。如同他们的甜点一样，不过分浓郁，也不给人太多负担，让自己与客人都能放松享受。这是小小的空间，然后让我的客人可能在他们就是心态有点累的时候，可以来这边坐着，然后吃一块甜点，然后好好休息一下这样子。对，那这也是为什么那时候我们的 title 就是会讲说，就是用一块甜点的时间，然后聊聊自己，聊聊天这样子。下次在假日的午后逛街经过，不妨放慢脚步，来这里点块蛋糕，与老板娘聊聊自己，聊聊天吧。记者邱依婷、陈柏宏高雄报道。非常感谢收看中嘉台南电新闻，我是顾文杰，咱再会。